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到底是哪里堵住了？鼻子呢是把门的第一关，比如有鼻炎、鼻窦炎和鼻息肉，造成了持续性的鼻塞。小孩呢是腺样体肥大堵塞住了后鼻孔。咽部的话呢，常见的是扁桃体的肥大、软腭的松弛和舌体的肥大，也就是我们常讲的两侧扁桃体大之后呢，这个门就逐渐的关上了，软腭的松弛呢，房梁就掉下来了，舌体的肥大呢，这个门槛就上去了，造成这么宽的咽腔变成了这么小，那当然打呼噜了呢。喉部的话呢，常见的有声带息肉和喉部的肿瘤，造成了咽喉通道的狭窄，引起了打鼾。既然有这些原因，那么我们就要做一做鼻镜和喉镜，来针对性的找一找到底是哪里引起了阻塞。特别是在我们科还要做一个叫睡眠监测的检查，也就是在我们这里睡一晚上，来测一测到底是打鼾的轻和重，缺氧的轻和重，来针对性的制定治疗方案。一旦阻塞的原因找到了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治疗了。比如鼻炎和鼻窦炎，我们可以药物治疗，解决鼻塞的问题。如果是鼻中隔偏曲和鼻息肉，我们就要考虑手术的治疗。对于儿童来讲呢，如果是腺样体的肥大，轻的我们药物治疗没有问题。如果是重度的堵塞，也需要考虑手术，摘掉堵塞的腺样体，使鼻子后面变宽一些。咽部的情况呢，我们常见的有软腭的松弛和扁桃体的肥大，这个时候手术效果就比较好。我们做手术把扁桃体摘掉，把这个门打开，把这个软腭房梁提上去，达到好的效果。如果是舌体的肥大，这个时候我们不建议手术，因为我们总不能给患者把舌头给切了去吧，这个时候就另外的治疗。咽喉部呢，比如说声带的息肉和喉部的肿瘤，虽然发病率少，但是我们手术可以达到很好的效果。其实呢，最常见也是最重要的原因呢，还是肥胖。我们知道10个胖子有8、9个都要打呼噜，因此减肥可以明显的缓解打鼾和憋气。其次呢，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呢，要让家里人操心。如果他平着睡，也就是仰卧的话呢，打鼾了，我们建议他拍一拍他，让他翻一翻，其实这个时候打鼾就能缓解了很多。另外，我建议一定要适量的运动，因为运动可以增强我们的肺活量，也就使我们的呼吸呢更有劲儿一些。如果以上这些方法还不能解决打鼾的问题，我们可以给患者佩戴呼吸机，也就是我们靠外界的力量呢把这个气儿吹进去，这也是可以明显的缓解我们打鼾和憋气的症状的。综上所述，每个人呢打鼾和憋气的原因是不一样的，因此我们要对病人进行1对1个体化的治疗。